只巨大的德国牧羊犬头被卡进了铁栅栏，发出撕心裂肺的嚎叫。大人们全都吓傻了，不敢靠近，只能干着急地围在一旁。而就在这时，一个还不会说话的婴儿竟然从人群中爬了出来，慢慢朝那只疯狂挣扎的猎犬靠近。没人敢相信接下来发生的事，这场惊心动魄的救援就在一个谁都想不到的人手中展开。那天早上，柳溪社区像往常一样安安静静的，阳光洒在院子里，照在绿油油的草地上，屋檐下的麻雀叽叽喳喳叫着，一切都平平常常。没人想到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突然，一声刺耳的狗叫划破了早晨的宁静，紧接着又传来一声低低的哀嚎，听得人心里一紧，好像有什么事不对劲。附近的人赶忙循着声音跑过去，只见在侧院尽头的铁门后面，一只大个子的德国牧羊犬正拼命挣扎着，它的脑袋不知怎么的卡进了铁栏杆之间，进也进不去，退也退不出来。它急得直刨地，用爪子乱抓，想把自己往后扯，可是根本动不了，眼神里满是慌张和害怕，就像个被困住的孩子。没几分钟，邻居们都被这阵动静吸引了出来。那狗叫得越来越凄厉，身子抖个不停，口水不停地滴在地上。原本清幽的小巷，这会儿全是紧张的气氛，大家的神情都绷得紧紧的。街对面住着的哈尔福森先生，还有一个10来岁的男孩一来，最先冲到了现场。他们戴着手套，小心靠近，想安抚这条狗，让它别太激动。两人一边轻声说话，一边慢慢伸手，但那狗已经吓坏了，压根听不进去。它不断撞铁门，龇牙咧嘴，却并不是要咬人，而是完全慌了神，没了主意。它再这么撞下去，会伤到自己。哈尔福森先生皱着眉，看了一眼铁门，转头四处张望，想找点能帮上忙的东西。有人赶紧跑来，拿了一瓶洗洁精，想往狗脖子周围的铁杆上抹一点，好让它滑出来。可惜没什么效果，每次他们轻轻动一下它的头，或者碰一下脖子，狗就猛地抽搐，发出撕心裂肺的叫声。他完全不知道这些人是在帮他，只觉得大家都在欺负他，更加害怕。有人拨通了动物控制中心的电话，还有人试着联系狗的主人，可电话始终没人接，场面变得越来越紧张，围观的人也越来越多。伊莱蹲下来，尽量压低声音，用最温柔的语气对狗说：“没事的，别怕，我们再想办法救你。”但那狗已经快撑不住了，大口喘着气，舌头耷拉在嘴边，眼睛开始发直，像是随时会晕过去一样。天还是亮的，可大家的心都被压得慌慌的，像有块石头堵在胸口。谁都知道，拖得越久，情况可能越危险。很快，越来越多的人围了上来，有的父母把小孩抱得紧紧的，生怕看到什么吓人的画面，也有些人站得远远的，拿手机拍着视频。还有人忍不住出主意，试试把他的头往一边扭，给他泼点水，看他能不能冷静下来，要不找工具把铁杆锯了。大家七嘴八舌，但说到底也没人真的知道该怎么办。那狗看起来不像是流浪的，毛色亮堂，身体结实，一看就是有人养得好好的。大家猜它大概是追着个什么东西，比如一只猫或者松鼠，一头冲进了院子，结果脑袋一下卡进了栏杆缝里，出不来了。它现在进退两难，耳朵贴着脑袋，眼神里写满了恐惧。看着它那副模样，大家都急得团团转，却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一位年轻姑娘蹲在不远处，手里拿着点零食，试图引起那条狗的注意，可狗根本不搭理她，眼神涣散，痛苦的几乎连看都懒得看一眼。
他喉咙里发出一声压抑的低哼，带着痛意，也带着恐惧，听得人直发慌。几个围观的人被这声音吓得往后退了一步，他快撑不住了。人群中有人低声嘀咕了一句，哈尔福森先生皱着眉头，一边拿起手机继续拨电话，一边嘴里念叨：动物控制中心说还要20分钟。他声音低了下去，可20分钟恐怕来不及了。大家一下子安静下来，像被什么压住了情绪似的，只能站在原地干着急，没人知道该怎么办。就在这时，一阵细碎的脚步声从院子边上传来，很轻很轻，几乎没人注意。而与此同时，人群还在低声议论，狗还在焦躁地挣扎着。突然，一个小小的身影从屋前的门廊边爬了出来，他穿着蓝色的睡衣，脚上套着软软的小运动鞋，个头小小的，走起路来还带点不稳。他就是诺亚，一个刚学会走路的小孩。他妈妈只是进厨房倒杯奶，谁料他竟自己悄悄开门溜了出来。诺亚怀里抱着一个点心罐子，蓝色的大眼睛盯着院子那头的动静，眼神里全是好奇。他一边看，一边晃晃悠悠地往狗的方向走去，毫不犹豫。等到有人注意到他时，他已经走到院子中间了，脚步稳稳地朝那条卡住脑袋的牧羊犬走去。诺亚！有人惊叫了一声，声音都变了调。可诺亚一点都没理，他走到铁栏杆前，扑通一下坐了下来，离狗很近很近。他小手伸出来，轻轻贴在冰凉的栏杆上，那模样像是要安慰他，又像只是个天真的动作。整片院子瞬间安静下来，连风都仿佛停了，大家都紧张地盯着这一幕，没人敢动，也没人敢出声，像怕吓到什么似的。而那条本来还在挣扎的牧羊犬，竟然在这一刻静了下来。它不再叫，不再抽搐，眼神牢牢地看着面前的这个小孩。那眼神说不出是啥，像是在看什么熟悉又安稳的东西，既没有攻击，也没有戒备。空气像被谁按了暂停键，那一刻，不止狗停了，连围观的人也像被定在原地，一动不动，生怕破坏了这出突如其来的平静。诺亚抬起头看着狗，眼睛干净透亮，就像一汪清水，脸上没有一丝害怕。他抓着铁栏杆，小脸忽然绽开笑容，咯咯地笑了2声。那声音纯粹又明亮，就像夏天树叶间掉落的阳光，让人听着心里发软。一个女人下意识地想上前把孩子抱走，但刚迈出一步，就被哈尔福森先生一把拦住了。他低声说：“等等。”语气里带着迟疑，还有一种连他自己都没意识到的敬畏。他的眼睛仍紧紧盯着那条狗，只见狗的耳朵微微动了一下，原本急促的喘息缓了下来，像是终于放松了。他嘴里吐出一口长气，不再是带着痛的呻吟，而像是一声带着情绪的叹息，甚至隐隐透出点歉意。那条一直抽动的尾巴也渐渐平静，垂落在地上一动不动。就在这时，诺亚把手伸进栏杆间，小小的手指碰了碰狗的鼻尖。那一瞬间，这只从早上一直挣扎到现在的德国牧羊犬，竟缓缓地闭上了眼睛，没有痛苦，没有恐惧，就像在某种温柔的抚慰中，终于找到了安宁。这一幕，谁都没料到，谁也说不清那到底是什么，是孩子的天真，是动物的本能，还是某种超乎寻常的感应。没人敢轻举妄动，所有人都像在见证一个奇迹。而那只狗也仿佛在诺亚的触碰下，终于卸下了所有的防备和痛苦，只留下最原始、最柔软的信任。诺亚那只小手依旧轻轻地放在牧羊犬的鼻子上，软软的，带着婴儿特有的暖意。可这温柔里
却藏着一种让人说不清道不明的坚定，好像这个孩子天生就知道要怎么让对方安心。牧羊犬深吸了一口气，又缓缓地吐出来，那气息微微颤抖，却像是终于放下了压在心头许久的恐惧和焦躁。他绷得发抖的肌肉也慢慢松弛下来，像一根紧绷的弦被悄悄地解开了。诺亚咯咯地笑了，身子前倾，小脑袋轻轻地贴在冰冷的栏杆上。他没有哭，也没有退缩，就静静地陪着那条狗，像是两个早已熟识的老朋友。牧羊犬没有避开，反而低低地发出一声呜咽，那声音里没有一丝敌意，只有温柔、信任，还有一种令人动容的感激。他轻轻地伸出舌头，舔了舔诺亚的小手指，就像是回应他的一种方式。围观的人群顿时一阵轻呼，有人忍不住低声说道：“你们看见了吗？他好像平静下来了，就像他们原本就认识。”伊莱和哈尔福森先生对视了一眼，两人几乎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幕。他们压低身子，小心翼翼地靠近，每走一步都盯着狗的表情，生怕它又紧张起来。可那条狗只是安安静静地看着诺亚，眼神柔和得出奇，仿佛这个孩子是他唯一信得过的存在。等他们靠近后，邻居们也慢慢围拢了上来，有人弯下腰托住狗的身体，另一人则小心查看铁门夹住他脖子的地方，不太紧了。有人低声说，好像可以试着把他的头转出来，不是这个婴儿安抚了那只狗。另一个人轻声说，而是他让狗相信这个世界还有温柔。伊莱蹲在狗旁边，手伸得很慢，带着小心翼翼的耐心，轻轻摸上他的脖子。别怕，我们在帮你。他说着话，目光也没离开一旁的诺亚。那个小家伙坐得笔直，笑眯眯地看着他们，小手一下一下轻拍着膝盖，就像在悄悄为大家加油。那条狗一动不动地趴在那里，没有再咆哮，也没有挣扎。它仿佛已经把对诺亚的信任延伸到了其他人身上。哈尔福森先生扶稳了那扇栅栏门，伊莱轻轻地托住狗的下巴，开始尝试把它的头向一边侧过去。起初，它的头还是卡得有些紧，但只过了几秒，狗配合着轻轻一扭，再稍稍一推，终于，它的头拖出来了。整整1秒钟，所有人都还凭着气，直到那狗退后几步，重重地喘了口气，围观的人群才齐齐松了口气，接着爆发出一阵压抑许久的掌声和欢呼。德国牧羊犬退开了几步，身子还在微微发抖，走得有些不稳，但它没有跑，也没有狂吠，而是缓缓转过身，走向诺亚，在他面前蹲下身子，轻轻地把头靠在了婴儿的小肩膀上。诺亚高兴地叫了一声，小手伸过去，拍了拍他的耳朵，像是在夸奖他：“你做得好。”有人悄悄举起手机，拍下了这一幕，也有人忍不住红了眼眶，低头擦起了眼泪。他们都知道，这一刻远远超出了所谓救援成功的意义。这不是一次简单的解困，更像是一种心灵的连接，一种跨越了语言、种族甚至物种之间的理解。那些原本站在一旁不敢靠近的大人们，这时也纷纷鼓起掌来。有人忍不住掩面啜泣，他们心里都明白，刚才发生的那一切不是他们能做到的。这个连话都还说不清的小宝宝，居然做到了所有人都束手无策的事。他不仅救了一条狗，更是用他天生的善良、天真的信任，唤醒了一颗在惊恐中濒临崩溃的心。狗依旧靠在诺亚肩膀上，一动不动地守着他。诺亚安静地倚着狗的脖子睡着了，像是在做一个香甜的梦。阳光透过枝叶洒下来，把他们的身影投在地上，像一幅静谧的画。那种信赖与安宁，仿佛时间都慢了下来，
围观的人们虽然渐渐散去，但每个人的脸上都写满了震撼与感动。有些人站在远处，久久不愿离开，还有人轻轻擦去眼角的泪水。他们谁也不曾想过，一只几小时前还在咆哮挣扎的狗，竟会在一个婴儿面前变得如此温顺。哈尔福森先生和伊莱始终没有离开，他们守在不远处，始终关注着狗和诺亚的动静。两人对视一眼，都看出了彼此眼中的惊异与敬重。这种人和动物之间的天然连接，不是训练、命令或者工具能建立的，而是某种更深的共鸣，仿佛彼此灵魂曾在另一个时空里相识。不久后，动物保护中心的工作人员赶到，他们带着工具、笼子、防护装备，一副准备面对狂犬的模样。但当他们看见院子里那一幕时，都愣在了原地。德国牧羊犬正安静地趴在婴儿身边，神情温和，毫无攻击性。他们放下了手中的器具，靠近时也尽量压低声音，生怕打扰了这份宁静。有人试图为狗做简单的身体检查，但狗始终紧紧守着诺亚，只在他们靠得太近时，略微抬起头以示警觉。工作人员迅速意识到，眼前的狗已经不再处于恐慌状态，但它对外界仍旧有极强的戒备心，只信任诺亚。为避免刺激它，工作人员决定暂不采取任何强制措施，只记录情况，建议后续由熟悉的人士引导检查。没多久，一个瘦削的中年男子匆匆赶到，他神情焦急，衣衫不整，语气里带着急切，称那条狗是他多年前养的，名叫布鲁诺，几天前突然跑失，他一直在四处寻找。可就在他靠近时，那条狗立即站起身来，挡在诺亚面前，低声低吼，全身紧绷。那警觉和不信任远胜于刚才面对工作人员的反应，现场的气氛顿时又紧张了起来。男人见状愣住，眼中闪过一丝不安。他试图靠近，却发现狗的目光里没有一丝熟悉的温情，只有警惕与抗拒。人们渐渐看明白了，这只狗对这名自称主人的人毫无信任。哈尔福森先生挡在中间，示意男人不要再靠近。男人怔了片刻，低下头，停在原地不动了。那一刻，似乎连他自己都意识到了，狗的心已经不属于他了。这时，诺亚醒了，像是察觉到身边的动静，他缓缓睁开眼，看到熟悉的狗脸后，咧嘴一笑，小手习惯性地抱住狗的脖子。狗立刻安静下来，坐回原位，用鼻子蹭了蹭孩子的小脸。这一幕如画般动人，围观的邻居又一次陷入沉默。他们知道，这只狗已经找到了新的归属。伊莱脱下外套，轻轻为诺亚盖上，示意大家别打扰这片刻的宁静。他蹲下身来，检查狗的脖颈，发现它仍有些肿胀和红痕，显然是被卡住太久留下的痕迹。但它已不再疼痛挣扎，只是默默忍受着，一边守着眼前这个小小的生命。在场的人慢慢意识到，这并不是单纯的巧合，也不是运气。一个婴儿用他最简单的方式唤醒了一只曾陷入绝望的动物，那是信任的种子，在恐惧与痛苦之中生根发芽，最终化为宁静与归属。有人提议为这只狗重新取名，毕竟它的过去已经成为一段记忆，而它的新生活才刚刚开始。人们轻声地说着各种名字，有人建议叫奇迹，有人说叫阳光，也有人觉得守望很贴切。最终，当有人说出星星这个名字时，诺亚突然咯咯笑了，而且笑得格外开心。他拍着手，眼睛弯成了2弯月牙，狗也抬起头，舔了舔诺亚的脸。
大家会心一笑，决定就叫星星。星星似乎听懂了，站起身，围着诺亚缓缓地转了一圈，最后又趴回他身边，轻轻地把头搭在他的小腿上，那神情就像是立下誓言般的坚定。从今以后，我只守护你。夕阳缓缓落下，整个社区都被柔和的金光包裹。诺亚坐在草地上，星星靠在他脚边，偶尔抬头看一眼，又安心地闭上眼睛。有人举起手机，拍下这一刻。那一张照片后来被传遍网络，感动了无数人。几天之后，社区专门为星星修建了一个小屋，铺了柔软的草垫，门口立了一块牌子，上面写着“星星之家，我们最温柔的守护者”。星星不再是一条无主的流浪犬，也不再是那个曾陷入绝望的生灵。它每天都守在诺亚家门前，见到它就摇尾巴，看不到它就焦急地转圈。而诺亚也学会了一句新词，星星是他最爱念的名字。他们之间没有过多的言语，却建立起最深的羁绊。无论将来岁月如何流转，这一段生命交汇的片刻，都将被温柔地铭记在每一个人的心中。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故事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点赞并分享，欢迎在评论区留下您的看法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